上任即将届满两年，总统马英九提出未来的施政愿景，包括创新、文化、环保、宪政、社福及和平的六国论，期盼打造台湾黄金十年。不过，也有媒体民调指出，马总统上任两周年的满意度只有39%。总统对此表示，不在乎影响选票或民调，政府将致力推动政经改革，企图展现施政的魄力。本周国内又出现第八起肠病毒重症，而日本脑炎也出现今年首例的本土病例。另外，本土登革热也新增了一名病例，提醒民众注意，随着夏季到来，许多传染病都有增温的趋势，务必做好个人卫生及注意家中幼童的健康。南韩天安舰沉没事件造成46名官兵身亡。联合调查小组指出，搜集到的鱼雷螺旋桨碎片上印有与北韩文字相同的字体和编号。计划明天正式公布调查结果。外界格外关注南韩总统李明博是否会对北韩提出制裁。泰国军方今天早上开始对反政府红山阵营展开武力镇压，红山军扬言誓死抵抗，现场一度失去控制，造成50多人受伤。下午包括纳塔乌在内的多位红山军领袖宣布结束示威，并向警方自首。困扰泰国两个多月的抗争暂时结束，但泰国的政局是否将因此不再动荡？和平的希望是否能在破碎当中重建，还是留下更多的不确定？显然泰国的未来仍然充满许多的变数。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今天这波，我是主持人陈信。从今天上午，泰国正式用压倒性的武力，包括说大量的装甲车以及大量的军警，通通要来武力镇压红山军。前天有话好说，就讨论说，在前天的时候，泰国政府下了最后通牒，说一定要撤离，否则就要武力镇压。在过了两天之后，今天上午呢，总算是开枪了。到目前为止得知的消息呢，死亡人数呢，在泰国官方的说法是至少有4人，不过包括中央社、法新社跟 CNN 都讲说，至少有5人已经死亡，其中还包括一名意大利的记者不幸中弹死亡。我们今天好好来谈一下，为什么泰国政府最后决定要用武力镇压的方式来解决这一次红山军的抗争。而在解决之后，今天下午呢，又传出来包括泰国的电视台的大楼，包括泰国的证交所也被红山军所焚毁。到目前为止，大家想问的一点就是说，是不是泰国的军方跟政府已经完全掌控了曼谷的街头，还是说现在四处流窜的红山军恐怕会在各地造成更多更零星的这些冲突？未来泰国的政局将如何变化？会不会陷入之前我们讨论的长期内战或者是长期动乱的局面？今天好好来谈一下泰国今天所发生的情形以及未来的变化。来介绍今天三位特别来宾。首先我们欢迎是台湾师范大学国际与侨教学院的副教授杨聪荣杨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再欢迎淡江大学亚洲研究所东南亚研究组的副教授林若愚林老师。信聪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台湾智库的执行委员赖益忠赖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现在看看泰国今天上午最新的镇压红山军的情形。经过19号一个上午的清场行动后，曼谷市中心拉差帕颂路口的抗议据点已人去楼空。军方在群众留下来的布袋内发现了 M60 步枪的子弹跟其他火药。泰国政府19号下午宣布，军方已掌控大局，清场行动喊停。反政府民盟领袖向支持者含泪宣布，长达6星级的抗争也画下句点，至少4到7名领导人已向警方自首，并随即遭到逮捕。จำเป็นที่จะต้องหยุดการชุมนุมแล้วก็ประกาศขอเข้ามอบตัว艾比西政府18号回绝和谈要求后，19号清晨6点，突然动员装甲车跟大批手持 M16 步枪的武装军队，前往反政府示威据点展开强势清场。装甲车随即压垮群众用竹竿跟废弃轮胎搭起的屏障。Our security operations to secure the perimeter around Bangkok, especially in Lumpini Park.Has been successful. 由于军方被当局授权，可对有威胁的群众立即开枪射击，因此双方爆发激烈枪战。冲突中导致5人死亡，其中包括一名意大利籍的记者，胸部中弹身亡。尽管当局宣称清场成功，但傍晚曼谷主要购物区、股票交易中心、
电力公司分公司、银行跟13号电视台陆续遭人纵火，还有民众用手榴弹攻击士兵，造成4名军人跟1名记者受伤。警方表示，部分支持者不满民盟领袖投降的举动，已经开始在市区抢劫作乱。泰国国防部长巴威宣布，曼谷19号晚间将实施宵禁，短时间内泰国的紧绷情势还无法落幕。不过因为现在曼谷的情势非常紧张，我们等一下也会透过电话连线给中央社驻曼谷的特派记者林景平，带给我们最新的第一手的观察跟讯息。我们先来看看今天上午的时候，包括清晨，曼谷就已经出现了大量的装甲车，泰国的军队呢对空鸣枪示警，然后示威者呢还是用鞭炮自制的火箭弹呢去扰乱，然后也出动了很多直升机。政府要求红衫军要立即撤离，一直到上午大概8-9点左右呢，军方跟示威群众就开始进行枪战。泰国的总理秘书长宣布要坚决驱离红衫军，泰军驱离的行动呢，造成5个民众，包括1名意大利的记者死亡，以及50多名的这个民众受伤。不过，我们特别强调，这个死伤的数字现在都很难掌握。下午的时候1点多，红衫军的领袖要求红衫军解散，有4名领袖也已经投降了。搭车离开首都，红衫军领袖呢，他说前往国家的警察局自首。国防部长讲说，今天晚上曼谷全区全部宵禁。杨老师，我请教你，2天前我们才在谈，那个时候我们其实没有那么悲观，我们讲说其实应该会谈判，所以两边红衫军跟政府谈判，好像已经有一个转圜的机会，没料到2天之后开枪了，为什么会这样？就这个镇压的形式来讲，看起来是强力镇压。那如果说就目前那个最后发言人所讲的说，哦，已经控制局面了，我们也可以说政府军算是惨胜，虽然把局面控制住了，可是呢在中间这个过程里面采取的这种强硬的手段，其实引起国际上很多媒体的这种就是说反应很强烈，就是说这是违反人权的做法。实际上可能原来他应该有更柔性的一个做法，更何况在这个2天的过程里面已经有不同势力介入来调停，甚至就是说国会议长都愿意来调停，那个红衫军在最后的时候也放下身段，是愿意调停。在任何一个有经验处理这些群众事务的人，如果他的从头到尾的那个原则是一致的话，应该可以就是说用比较柔性的方式来进行。所以你认为他之前太软而今天又太硬？对，就是说如果你观察就是说整个这一次红衫军一开头的那个状态，当时就是说在哪边抗议哪边去包围，他就换到别的地方去开会，避开这些冲突。假如他是从头到尾有一个一致性的做法的话，他其实只要保持这个基调，可以把这件事情弄得比较缓慢，不会用今天这种悲剧收场。而且过去这泰国很就是说其实是都比较习惯一个就是说被称为是微笑的国度，其实是喜欢用比较柔性的方式来处理问题。是我们那这一次这样的情况是相当特殊。是我们赶快透过电话连线给中央社驻曼谷的特派记者，他今天我们在中央社也看到他在曼谷发了很多条的新闻。我们请教一下林景平，景平我请教一下，为什么今天会发生这么严重的大规模镇压的行动，而实际的伤亡您所掌握到的情形又是如何？目前就是说实际上到底是多少还不知道，但是因为我今天去现场，我至少看到现场有两名红衫军的支持者就已经被击毙躺在地上，然后我在现场的时候听到其他另外在一个示威的外围也有3个红衫军被击毙，然后但是最重要的是我们这次有一位记者就是意大利籍的记者在这个区域的行动当中，我们都不知道说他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之下被射击死亡。对，目前是这样。景平我请教你，我们2天前才在连线，而且好像没有说要大力的这种镇压的情形，为什么2天之后情形会急转直下？原因是什么？其实际上他们一直都没有，就是说，红衫军跟政府之间谈判破裂之后，其实这个大规模驱离的这个行动就一直没有松口，就是总理一直都没有松口。那今天会有这样的就是看起来很大规模的情况，其实我们在这边其实都不是很意外。是，我再请教你，就是说我们2天前礼拜一的时候。